改一个颜色就这样。那其他其实都不要动，都不要动。那你现在切到目前层，切到这里，然后我就先画一个线。我大概看起来我看起来300应该可以，300，我就打300。先把这个线先确立起来。好，然后利用这个线，那一样把它转一下，90度。先找到中心位置，先找到中心位置，然后可以把它片音复制，就52.5，因为已经看到数据，我就先来做52.5。好，然后从这个中心位置上去110，所以把它上去110，因为这都根据它的实际上情况来做，然后再下来25跟40，下来25跟40，所以一样。因为那距离不同，所以其实每次都要再设定过，会相对比较麻烦那这个没有关系。好，到这里差不多了那中间这里等一下我们再来设定，中间这里我们再来设定。那现在我要从下面做辅助线上来，所以我现在这样子做，我就画一个圆，从这里开始锁，从这里开始锁，然后拉。你现在看到圆是红色但是没有关系先暂时没有关系，100半径100。好，然后你利用这个选这个东西，切换成白色，这样就好了。因为实体的东西我们用白色呈现，辅助线用红色呈现。那这个时候还是图层1，还是红色。那这个时候我来做一条线，然后切它4分点，就最下面那一条线。所以用侧点，那我用这里当侧点，然后转90度。好，然后我刻意把这个拉长一点，知不知道为什么？因为这里的用蓝色，用黄色，因为这里的参考线比较短。我要看左边，我想要看左边，这边呢我就看左边。这边的参考线比较长，那我就看右边，不然其实你还要再做一个颜色的参考线，也是可行，但是就比较花时间，因为你要建立一个图层，又要把它转成那个图层。那其实我就故意把线做成有长有短，反正只要属于红色线，都属于我的辅助线，在帮助上这样就可以帮助得到。好，那所以这里是底嘛，然后一样，片音复制40。好，再来片音复制10，然后再片音复制35，然后再片音复制10，然后再来片音复制35。你就会注意到我的线都是比较长的线，然后再来片音复制10。然后最后片音复制40，所以这里凸出来的这一块，就是右边那里的尺寸。然后等一下左边的尺寸，我就看这个短的，就会比较清楚。那不然的话，还有一个方式就是你把这个标注都拉一下，那相对的标注一拉，时间应该会比较短时间会拖长就是你慢了一点点，那其实也还好。好，那现在还大概这样子以后，我这边还有一条线要复制55，我还没有复制，所以先复制一下55，就是110除以2了然后它会在最外围，那这个看知道就不用特别讲。好，那我先从这里处理，这里比较好处理，这没什么问题。先从这里处理，OK， 好，那所以那有个 R50， 看一下那里有一个 R50， 40是这一条线40是这一条线比较长的这一条，所以一看就知道，我不会跟别的搞混。好，那请你利用相接半径，因为切这条线，好。
我故意的哦，我故意的哦，我切这条线，然后切这个圆，切这个圆，好，然后半径50。好，那把它转一下，把它变成，好，变成这样。那为什么要故意做到这一边哦？其实，来，我假设删掉它，假设删掉它。我如果要做相切，其实应该切这边嘛，哈，所以线在这里，圆在这里，那半径50，它会跑到外面去，大概有一半的几率会跑到外面去，有一半的几率会跑到外面去，所以我就干脆夸张一点，让它先进来里面，让它先进来里面，然后再近射，再近射，一样可以完成。不然你每次就一做都跑到外面去，你就说，哎，不可能啊，做不到。那其实不是做不到，我们再做一次。我让它切这条线，哦，记得比较长的这一条嘛，所以是这一条线。然后切这个圆放这一边了，它一定就会在里面。然后半径50，它一定就会在里面，它一定就会在里面。哦，这点是一个小技巧，不然你每次奇怪，明明就相切半径，怎么一直画到外面？我没办法画，没办法画。哦，那这个时候你可以去做近射。用测点也可以啊，用指令也可以，其实都 OK， 只要你做得出来都没什么大问题。那这边不就做出来了，就把它做出来，就比较单纯，就能够把它做出来。好，然后再来这里有一个20的尺寸的东西，有一个20尺寸的东西是从中心线往左往右各10，往左往右各10，哦，所以这里的话，好，那我就先偏移复制10。好，那现在这条线就是40的那一条线是它的底，哦，然后要跟这2个圆做相切的情况，所以切这条线，切这个圆，切这个圆，好，一样把它换成白的。那这里这一段就出来了。那这一段从哪里修掉？从这里10，就整个是20的这一段修掉。所以你用修剪，哦，这里面这样子不行，因为你要考虑到这个地方要连过来，这里可能要保留，所以把这里也要抓进来做边界。抓进来做边界，哦，拉实际上的情况，哦，所以变成这一个也要之外，等一下，再一次，所以我把这里修掉，哦，大概是这样的情形，然后这边修有比较单纯的。就直接把这一段修掉，所以修剪，哦，选这一个当边，对，这个当边界，哦，这个当边界，然后这个当边界，这个当边界 ，OK， 好，先把这边修掉就对，哦，然后这边可能我刚才应该也要选把它修掉，因为其实你先把右边做出来就好了，右边做出来就是近射，你等一下可以把这个隐藏。哦，然后保持目前，你先切到这个，然后去把这里选灯泡关掉，你就只留下我们要的东西，然后来做近射就比较方便，那我这样做其实已经大概做完了，因为其他都是修剪的工作，你可以一开始修剪，全部长的全部选，先确认，这里修掉，这里修掉。大概是这样的情况，然后再补线，然后这里52.5的是这一条，再偏移复制33，因为总共是6，每一个都是6哦，这个是33，中间这一条也是33，然后这一条也是33，外围这一条是55的，不是52.5是下面看下面那个尺寸，哦，所以其他没有什么大的问题。上面
上面这里要看哈，哎，这是刚才做的东西，先删掉。上面这里是25，最上面，从这里看这边哈，从这条线上去110，110下来25，110下来40，所以这一条是最上面的线，最上面的线。好，那现在我已经偏移复制10在这边了哈，是在这边，所以从这里拉一个起点、终点、半径，起点、终点、半径，起点，好，终点，半径80，半径80。那同样的做法一样，从这里拉起点、终点，半径50，半径50。好，接下来用3点做弧，3点做弧。第1点，第2点，第3点。那这边我就不特别再画了，把这个偏移复制，偏移复制，都是33，因为它是6的，那大概就差不多了，就做完了。哦，那你可以量一下这个尺寸，就是那个面域的尺寸，这个我把它制造成面域啊，这样子，好吧，试试看 ，OK， 然后选这个面域。好，你可以看238.1872，238.1872。第二题的答案 ，B 区域的周长，答案是 C，238.1872。那就表示你画对。好，应该整个是没问题，当然等一下还再调整而已。好，所以如果画到这样的，其实你就可以把很多线先关掉之类的。如果这边都画完的话，其他就是近色。好，来试试看。